接着请蒋荣先教授团队为我们做进行演说。好，各位女士、各位先生、各位贵宾，大家早安，大家好。我们的团队呢，就在做长照机器人的一个陪伴的一个机器人，它刚好在这个地方。想想看，平常你多久没有亲力亲为跟自己的爸爸妈妈或者阿公阿嬷问候？我自己就是很好的例子。最近在忙着写科技部的计划，前一阵子小孩子要考学测，那再过来机测的那个小的还忙着，最后另外是说啊，真的是最近忙太多事情，所以真的没有办法跟自己的父母亲每一天时刻的问候了。那根据内政部的社福机构统计，现在国内的长者，我们早就已经超过了高龄化的社会。那现在呢，几百万，将近我不敢讲，大概300万或400万的长者，年长者超过65岁了在家中，更不用包括其中大概70万的长者已经失能了。那这样子大的长照的人力，他从哪里来？那很多人都这么说了，就说这些长者其实他在家里的时候呢，其实子女也许一天或者是一个礼拜问候他一下，那这类的长者其实他是非常的孤独的。那我们知道这样的社会影响到将近100万的家庭，那这样的社会呢，我们都不愿意不乐见到。那我是一个电脑科学家，所以呢，我就一直在想说，在这次计划当中，科技部给我们这样的支持，让我们能够利用 ICT 的技术能够来解决现在我们长照的问题。那台湾大概有将近270万这样的长者，我们想想看，这些长者当中，如果每天早上像我们设计这个机器人，能够早上他不用睡觉，阿嬷一起床后，他走到旁边说：“阿嬷，老大，跟他问候。”然后呢，平常呢提醒他该吃药了，甚至于呢跟他说下礼拜那个安安生日到了，你要去跟他送个礼物等等。我们都可以让这样的长者呢有这样的一个很好的一个体系。那科学电脑科学家可以 make a difference。我们相信这些科技产品呢，如果能够有温度，那将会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机会。那我在25年前拿到很可怜的、很可悲的 AI 博士，当时不敢跟大家讲我做 AI 的。那一直到最近咸鱼翻身了，这中间呢偷偷躲在成大的资工系。跟成大的医学院他们长久的合作，所以我们在分析资料，一直到现在有这个机会，真的把这些做成产品。那在计划当中呢，我们透过医院、医学院做 IRB， 然后成大的老年医学研究所的教授跟我们一起，喊成大老人医院，目前正在明年正在新建新工的老人医院。所以我们在长久才这两大团队，再加上呢，国内第一品牌的华硕公司，华硕公司最早设计它的时候是设计给小孩子玩的，一个让7岁的小男生。让小朋友玩巧虎的，我们是第一个团队成功的说服华硕的达芬奇实验室，这个是可以跟阿公阿妈照顾的，因为它的高度刚好跟平常阿公阿妈坐在沙发上高度是一样的，所以我们跟华硕不但签 MOU， 而且跟华硕设计这样的一个系统，是帮华硕把它这个 Zenbo 大脑完全做彻底的改造。那最后呢，使用上的场域呢，我们跟知道国内现在有大概7800家的社区药局。不久的将来，每一个社区，你的邻居就像 7-Eleven 一样，都会有一个药局。我们把它实测在药局上的场域上面，也跟药局签 MOU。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这次科技部给我们支持的计划下面呢，我们成功的把这样子在第一年的时间设计出来这样子一个远端的一个居家照护的一个陪伴的一个机器人。那这个机器人呢，整体上面它的硬体是随着华硕的进展，一直不断的开发它的硬体。我们帮这个机器人把它的大脑推论、记忆以及呢有温度的问候把它做完毕。那这是比较理论性的，我想有一个多层次的学习的机制必须要这样子，它可以做新闻推荐、活动学院早上念新闻给阿公阿妈听，然后呢在平常餐厅厨房会跟阿公阿妈对聊聊，这个跟着他一起，让人觉得说，哎，这个是在机器人是在陪着我。那在设计方面，在里面的演算法的部分，包括长短期的修正中的 memory 适应性的设计，以及环境感知，它可以理解到愉悦的能力呢，这个都一直在改善当中。那如果说讲一些比较技术的部分，就像吴东刚几位专家，还有在座的专家一样，我们设计出来一个 GNU 的这样子一个 recurrent neural network 的模式，让它去做推论，
让他做情境的判断，以及呢能够针对不同的情境去设计该适合的对话。那同时呢，也透过这样的铺列的系统呢，能够把我们这样子的一个机器人，让它跟正常的人的对话更顺畅。那包括另外一个在地理资讯，像它可以轻的知道它现在的位置，只要它有 WiFi， 它会告诉你说，哎，台南天气是现在几度？问他说台北呢，他可以立刻切换到去查了出来不同的地点、不同的餐厅的推荐，以及呢，我去完这个餐厅之后，我喜欢这个餐厅，我接下来可能会对餐厅评分评比。那用现在会用 Google 在地想象，像14万的餐厅的所有的资讯在这个地方。所以呢，这是一个系统架构，各位可以看得到，我们清楚做出来，它可以做天气预报、生活推荐记录以及卫教的资讯。那这个卫教的资讯呢，它可以轻易的在生活上的提醒，就像刚刚我们说，它可以提醒他。中午要吃药了，吃药了没有？他可以看得到有没有喝水，有没有去做这个工作、那个工作的 check。那生活上的一个管理，他跟我妈记忆不好，慢慢他可以提醒他。那卫教的资源，就是说他可以做一个，我们做一个设计一个叫做适应性的卫教。那这适应卫教就是说，他可以问这个糖尿病的话，就跟他说，哎，这个木瓜可以吃很多吗？或者有人认为说这个水果没有甜，哎，但是可以吃很多吗？它就有很多的这个模型，透过这个模型的设计，可以让它确定它会了，它跳到下一个问题。所以它会针对不同的人去设计不同题目。题目现在目前是有成大医院的，现在目前的我们的照顾团队营养师帮我们设计的。那互动陪伴就是更熟悉的，它可以主动询问身体状况，它可以问好，今天外面有下雨了，出去要加一件衣服等等，这个都是我们自己可以做的。同时呢，推荐餐厅、活动等等，只要子女帮他做一个预先的设定。他喜欢吃清淡的，他喜欢吃的口味是台菜，他喜欢做什么活动是预先设计，他可以自动帮他做这样的推荐。那这个是我们真正在台南中西区，在地区性的一个阿嬷的一个送到实测的家里，这位不识字的阿嬷，啊，他会跟他邻居讲说，我们家里温达五级的机器人来家 long stay， 阿嬷都觉得说这个很机器人很可爱，各位可以想象到他跟他互动的情形。当然，阿嬷也跟我们抱怨说。确实在互动的过程当中，有时候说话卡卡的，听不太懂他的话，所以这也就是我们计划里面接下来第二年还有第三年希望把这个对话做得更正常。那我们就同时设置的场域，就真正的在社区药局，这位阿公他的社区药师透过这样的机器人提醒他拿药的时候哪一个要注意什么事情。那甚至于呢，这阿公会用手机就把很多的用药的资讯透过手机拿一个 QR code 扫带回家慢慢去研究。所以这个是我们在社区药局真正实测的情形。当然我们都知道生活上的美好其实事实上资讯科技可以帮一点忙，我们可以设计一个有温度的这样的一个居家照顾陪伴的机器人。在这个机器人过程当中，我们花了很多的力气去设计很多的细节，就如同刚才跟各位介绍到，其实它整合了不少的技术，包括长照的观念，包括老人照顾特别跟一般不一样的地方。那这是我们在这段期间是很庆幸的，部长、次长，然后还有好几位的长官跟各位专家，在我们在台北电脑展、我们在医疗科技展上面，这个大展风头的这个 Zenbo 和我们的设计的系统，包括那边是一个南斯拉夫国会议员的访问团，也看到我们这样的一个很好的这样子的一个是，我们学生亲自播了设计的一段微电影来介绍了我们。之前就通知我了，来。
真的对话。不属于蔬菜类。把南瓜当成蔬菜，这样子饮食会不均衡哦。谢谢啦，每次都麻烦你们。谢谢你。下礼拜要去美国拉斯维加的 CES 做展示，我们会带这个去，代表台湾队，我们被邀请在那边做展示。他名字叫 I Housekeeper， 那他可以做生活提醒、卫教，还有互动的陪伴。啊，希望这样的东西可以吸引到很多人来使用它。啊，当然我们在过去一年当中花了很多力气在设计这样的资讯的技术。啊，希望呢可以的话呢，就是很多技术都能够在一年在网上再堆上去。那这是大概是我们今天的 housekeeper 的介绍。那后面还有吗？不是，应该还有吗？时间到了吗？时间到了。好，谢谢，那就这样子，谢谢大家的时间，谢谢。